1997年，上海人称亲眼目睹了普陀山观音现世，孙中山先生也亲笔写下他的亲身遭遇。这种现象是自然因素造成，还是确有其事？走进今天的故事，普陀山观音显灵事件。十条线索，一家解密。大家好，我是十一。佛教文化传入我国至少已经2000多年，而且在很多的历史时期都达到过兴盛，比如唐朝、五代十国等等。所以佛教的寺庙圣地也是遍布华夏大地，比如大家所熟知的五台山、峨眉山等等。今天我们要说的则是坐落于我国浙江省舟山市的普陀山。普陀山因为坐落着一座巨型观音佛像而闻名于世，也是被列为中国佛教的四大名山之一，每年都会吸引成千上万的游客来观赏游览，包括很多的国外游客，这足以证明普陀山的知名程度。而岛上的巨型观音立像作为普陀山的标志性建筑，更是引来了众多的朝拜者。人们来到观音像下烧香拜佛，虔诚祈祷着。从唯物主义角度看，本来这些佛家神像至宝都是宗教虚构的东西，在现实中是不存在的。可到今天为止，至少有几十次上千人说他们在普陀山上看到过观音现世，包括最出名的一次，也就是距今天不到30年，这样的事情十一起初也是不太相信，总觉得是虚构出来的。但是了解之后发现还真的有很多历史记载，甚至孙中山先生也在他的日记中记录过这样的事。下面十一就带着大家一起去看看普陀山观音显灵。当然由于年代久远，大家也要保持理性的态度，当作故事观看即可。据统计，我国舟山群岛共有1390个岛屿，分布在南海海域。普陀山则为舟山群岛众多岛屿中地形最为特别的一个。从空中俯瞰，普陀山是一个远离陆地、漂浮在南海海水中的小圆岛，形似一条苍龙，侧卧于南海的滔滔海水当中，十分壮丽。普陀山的陆地面积为12.25平方千米，海岸线全长则达到30千米。与舟山群岛的沈家门隔海相望，景致十分特别。值得一提的是，舟山的普陀山与山西的五台山、四川的峨眉山以及安徽的九华山一起被并称为我国佛教四大名山，在国内外佛教信徒以及游客当中具有极高的知名度。同时相传普陀山是观世音菩萨教化众生的道场，因此该地素有海天佛国、南海圣境等别称。改革开放以后，普陀山逐渐被开发建设，在1982年被评为了国家重点风景名胜区。此后国家及当地政府更是加大了普陀山的建设开发工作力度。咱们今天要讲的事件就是发生在建设发展普陀山的过程中发生的事。长按视频下方点赞给十一助力，我们接着看具体故事。将时间拉回到1997年，那一年普陀山的普济寺准备建一座观世音菩萨的立身铜像。农历9月29日正是大师选定的观音菩萨铜像落成典礼进行的日子，这样一个神圣重要的日子必然吸引来了大批佛教信徒。据粗略统计，当时的普陀山普济寺聚集了上万名信徒及游客，大家都满心欢喜地期待着这一天的佛像落成典礼。普济寺的住持负责统筹安排此次佛像落成典礼，在整场典礼当中，佛像的开光仪式是最为重要的。但是当时天公不作美，普陀山接连几天都是阴雨天气，小雨连绵，乌云密布，完全不见太阳光。这样的天气状况让住持大师一筹莫展，观音佛像落成的日子与时辰已经选定，准备工作也都已完备，佛像落成典礼是必然要开始的。所以普济寺的住持大师只能为前来的信徒游客准备好雨具及雨衣。农历9月29日这天，天气依然没有改观，还是持续了多日的阴雨天，天空中乌云密布，不见阳光。普济寺观音佛像的落成典礼按照原定计划按时开始了。在众人的努力之下，巨大的观音菩萨立身佛像在预定位置顺利的落成，寺庙住持以及在场的众人悬着的心都放了下来。此时的菩萨立身像还身披一块红布，大家都还没有看到佛像的真实面貌，而这也就是最为重要的环节了，佛像开光仪式。
由普济寺的住持大师为佛像进行开光，并揭开红布。就在主持宣布开光仪式开始进行的时候，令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据当时佛像落成典礼现场的信徒回忆，当时的天气十分不好，天空中不仅布满乌云，而且还狂风大作。这样一边刮风一边下雨的恶劣天气，在普陀山可以说是几年难遇的了。就在典礼进行到开光仪式的时候，天气变得更加恶劣了。一块厚厚的乌云笼罩在普济寺上空，一瞬间白昼仿佛转入到了黑夜。在场的人们一度感到非常的压抑，十分担心开光仪式能否顺利进行。然而就在普济寺住持大师上台宣布观音佛像开光仪式开始的时候，突然发生了令所有人都意想不到的事情。天空中那块黑压压的乌云竟然逐渐散开了，背后的明媚阳光透过乌云的缝隙照射了下来，有一种拨云见日的感觉。这一幕真的让在场的众人十分震惊，大家纷纷抬头望向天空。逐渐的，普陀山的天气趋于稳定，云消雨散，风停日高，人们才渐渐松了一口气，心想这下佛像开光仪式能够顺利的往下进行了。可就在这时，一件更加令人震惊的事情发生了。十一觉得这件事在一定程度上也可以说是一个惊喜。那么普济寺到底又发生了什么呢？小伙伴们不妨点点关注，十一带着大家接着往下看。佛像的开光仪式首先是由僧人诵经，诵经之后便是揭开覆盖在佛像身上的红布。正当僧人诵经结束，揭开观音佛像身上红布的一瞬间，天空中突然出现了万丈光芒。这光芒与平时的太阳光大有不同，发着金光，十分的刺眼。光芒从天空直射在观音立身佛像上，铜像瞬间变得金光闪闪，十分灿烂，仿佛真的开光一样。在场的人们纷纷感叹这一景象的神奇，还有些人双手合十开始虔诚的祈祷膜拜。在佛像落成典礼上出现这样的景象，真的是让人十分意想不到。但是更为神奇的景象还在后面。普济寺上空除了惊现万丈光芒以外，据当时在场的人回忆，当金光出现后，人们纷纷抬头望向天空。就在这时，人群中有人大喊，快看，佛祖显灵了。大家向远处看去，在天空中的一朵云彩上面竟然隐约地出现了观音菩萨的身影。当时还有人用相机抓拍记录下了这一神奇的一幕。从照片上来看，十一发现在较远的一朵云彩上方确实有一个形似观音菩萨的身影，整个轮廓还是比较清晰的。这个身影仿佛从空中俯视着普济寺一般，十一必须要感叹一下，真的是很神奇的景象啊。看到这里，大家肯定会说，这照片怎么确定它是真实的呢？十一必须要说，由于年代久远，照片其实也是网络上流传出来的，可信度也值得怀疑。那么这件事到底有没有可信度呢？我们接着往下看。普陀山普济寺观音现世一事一时间迅速传开了，很多人对这件事深信不疑，尤其是当年到现场的参观者。但也有一部分理性的人坚持这些景象是天气原因导致的。而有关专家的解释是，普陀山位于南海海域，四面环海，本就是热带海洋性气候，与内陆大有不同。同时落成典礼当时又是阴雨天气，本就潮湿的气候加上更大的雾气，在天空中通过水滴极容易出现光线的反射、折射等现象，这就会导致地面上的景物被反射到空中。这样一来就解释了当年佛像落成典礼上所发生的奇异现象了。值得一提的是，虽然普陀山总是发生奇异现象，但是后来人们逐渐发现这些所谓佛祖显灵等等现象大部分都是在阴雨天气发生的，这就与专家给出的解读不谋而合了。其实1997年发生的普陀山观音事件也不是第一次发生了。由普陀志奇就记载说，民国五年的8月25日这一天，孙中山先生与几名随从在普陀山上游玩的时候，由于中山先生和其他人走散，独自一个人走到了普陀山会济寺。只见寺庙前面突然出现了一座十分壮观的牌楼，牌楼旁边还有十几个和尚念经迎接中山先生。正当孙中山陷入不可思议的沉思之后，一阵风吹来，这个景象就全部散去了。
而后来先生和走散的随从说起时，人们都感觉诧异，说从没见过那个牌楼。听起来大家一定认为这是十一虚构的故事。记载这件事的有普陀智奇，现在就保存在普陀山，而且有孙中山先生的亲笔签名。其实十一觉得，不管这件事是真是假，我们都应当对一些宗教圣地保持敬畏之心。很多我们看不到的东西也并不代表它不存在。换个角度想，有时候眼见的事情也不一定是真实的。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大家认为这件事是真是假呢？欢迎给十一留言讨论。最后别忘了点赞加关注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